凉，戴着墨镜，吹着空调，听着音乐，这就是他今天最高光的时刻。田野里叉车负责装车，打捆机负责打捆，大家各司其职，配合得天衣无缝，完成装载。小美负责把草捆拉到仓库，节奏音乐听着很是兴奋，一路上不断地和熟人打招呼。他此刻好像开的不是拖拉机，而是敞篷跑车，实在是太惬意了。关注我，给你看更多小美工作视频。